启明时声，大家来听。大家好，我是秦碧纯，欢迎再次收看《启明时声》节目。最近呢，大家上界关心的应该就是总统甲立委的选举，尤其呢，现主席已经进入登记的阶段哦，所以选情是愈来愈紧张。咱今仔日咧邀请到的这位哦，立委候选人呢，伊是曾经担任过咱的台南市议员，啊，还有民进党的发言人，而且呢，已经连任2届立法委员，这届呢，要继续来挑战。台南市第5选区哦，要来争取3连霸。咱今麦来欢迎立法委员林俊宪林委员。主持人碧纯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欢迎委员哦。其实大家对这委员很熟了啦哈，因为呢，他在立法院的表现哦，真的是大家有目共睹哈。然后另外呢，就是常常拢互人邀请去上节目啊，当然就是表现好，还有邀请去啦哈。所以大家对于我们的林俊宪委员是非常的熟悉哦。不过呢，若是讲吼20几当前，其实吼。20几年前我在当记者的时候，然后就认识那个时候呢还很年轻的时候的林俊宪委员，然后那时候大概我们记者圈都在讲哇，怎么会出现一个长得年轻又帅气呀，然后人品好，然后口才又好，这个一定是未来的政治明星，明日之星真的。然后果然到现在就是这样子，我们委员对，然后可能大家对他现在很熟，但是以前呢，他为什么会投入这个政治加入政治这条路，大家可能都不非常不知道啊。所以咱今麦先带大家来回顾一下，那委员甲大家讲一下，为什么会踏入政治这条路？当然嘛是无意中啦哈。无意中哦。因为我本来是去外国念书哈，我在美国取得硕士。对。我回来台湾，其实我选择伫一间袂歹的英国公司上班。后来嘛是共走算。刚走算哦。就捌到赖清德啦哈，捌到中产龙博士。对啊。捌到一寡民进党的前辈。迄个年代吼，民进党拢会较特别，栽培一寡少年人。对。所以譬如讲赖清德就先去选国台嘛。对呀。来中产龙当选市长了，因就鼓励我选议员。伊鼓励你选议员。就是安尼开始的。不过你迄个时阵，哪会想到要去人走算啊？我当来我就感觉，我其实我伫外国读书，我大概就真有迄个民主意识，我就感觉讲台湾应该有改变，台湾要突破过去的独裁，尤其我发觉，咱国民党较早敢教的，咱我们看的咱教的册哦，跟咱欧北下来拢无一样。对，那个时候啦。那早期那个年代，后来就是台湾解严解除戒严，然后就高度的民主化就活泼嘞。这个台湾的民主的最开始，我嘛真欢喜哦。小我有参谋，我参谋已经升到后边了。不过我记得那时候的比较看年轻世代，用赖清德哈，赖清德大概是也是我们大概所谓民进党年轻化一代的去参选中央级的年代哈，赖清德。国台。伊当时伊是医生呢。对。还讲医生那也无走去选举。我还记得赖清德那时候他好像有提过说，不咱的少年嘛哈，咱来参谋政治。我们那时候确实都充满理想性。那些赖清德应该只要37、8岁了，也做国台。对。你讲那10年都无成绩吼，才回来社会哈。结果就一路就走这个要选总统要选总统啊。对，其实讲到赖清德赖副总统啊，我伫咧伊还未选国台之前，我就捌甲访问过，我就捌伊啊。所以迄阵我是伫咧开选电视台，民主电视台。而且是医生。对他第一次的接受电视的政治性的访问就是我对，我访问他的。我嘛是安尼带来选议员，后来赖医师去做市长。伊就鼓励我过来选他这个立委选区。是。那就选到今嘛。对，就选到今嘛，哇！所以大家感觉你的表现真的是非常的棒啦。这我们后面转眼之间对会。所以艺术让我们来写在20几档啊。真的真的是认识很久。不过我刚才主持人碧纯从他少女时代我就认识他。对啊，你少男时代啊。我替你欢喜一直在媒体其实你很多节目，你们有很多的粉丝啦。我相信你们能见证到整个媒体的变化以外，还有城市的不一样。对。台南交咱那年代是不是足大个
对，真的是改变很多，然后整个政治生态也就是这样一路走来，哇，这是从那时候国民党看到民进党，到现在真的是，我们2个都有见证到了，对。早期哦，台南市其实是国民党的地盘。真的，那时候国民党提名上动算，后来就慢慢的由蓝转绿，翻到现在变成民进党提谁都当选嘛，没有还是要靠努力，还是要努力，对，真的。当然这当中有历届市长的一棒接一棒的打拼，我个人经历过的是张灿宏市长，对，许天才市长赖清德是咱县市合并第1任的直辖市市长，对，然后到现在黄伟哲市长，对，到今嘛黄伟哲。其实，你台南嘛，这段时间整个城市有蜕变哦，就多人讲。我觉得这个县市合并是一个很重要的原因的，这直辖市有足大的无讲。都没讲哦，对，那你经历过这4任的市长啊，你觉得说咱台南企业蜕变跟他们的执政啊有什么特色，还是你觉得说谁的表现怎么样？对哦，这市长哦，拢真认真啊。我接触这个市长哈，拢是差不多天还没亮的去上班啦。哦，是。然后又要跑基层，但是在市政推动上，当然会有不赶快的时候啦。我感觉张灿宏那时候是咧拍基础，因为他是第1次的由蓝转绿，对，整个翻盘。其实那时候民进党在议会是非常少数。我第一遍入去台南市议会，那时候县市分开，41席的议员，民进党籍好像只有10席。对。那他们说20，然后4分之1年了，慢慢的，张灿宏就开始每个市长都有留下他值得我们给他肯定的。张灿宏开始整治运河嘛，许天才开始发展观光嘛，以前中西区啦、安平，你看张灿宏因为这安平老街，但到许天才时代，开始台南慢慢被注意到嘛，对，赖清德是打下一个最雄厚的基础，然后带台南起飞啦，因为一都关系合并，所以第一个市权统一，比如讲从化，以前就无台南县跟台南市啊，例如咱有一个后尾寮中话，怎样话讲后尾寮那话路宽到尾要变细条，因为那个时候是县市，这边林德，对，这边台南市，这边东区这边，然后第二个就是财政也比较健全，在整个然后台南的工商业因为有南科，那个时候县那边的陈唐山呐，苏焕智，他们争取了一个南科。赖清德在拼命把台积电争出来，那整个就不一样，那台南在赖清德那几年，大概就有，让所谓的基础打好了，开始飞上天的老清德一选开始，然后到现在黄伟哲的接棒，我记得这一阵赖清德你选我甲做总干事的时候，我有写迄个什么市政白皮书，写到我会惊呢。因为你写了才讲负责啊，对不对？选民赖清德跟你嘛咧讲，你可以拿那个当做账本哦，一条一条到我对啦。比如讲赖清德有写到要拆掉中国城，我本来要甲微调讲，这敢咩？因为中国城那个问题真的很棘手，对，大家都唔敢去处理耶。所以真的拆掉了，真的拆掉。和乐广场，对不对？一共下了。我跟我们在想办法，而且讲那个美术馆，历届的市长都有这个政见，台南市要盖美术馆，台南市要盖一个小巨蛋，那真的嘛这有讲，要美术馆咱就嘛看到台南市的地标来台南佚佗一定要去美术馆，另外这个小巨蛋展览馆的伫高铁边在先让台南市有一个可以像样的展览会馆了，对，所以这样的一个基础以后，现在就到黄伟哲市长时代嘛，对。那虽然在上次选举末期，当然我们会有一寡代志，但我认为啦市民会慢慢去了解了因为到后来就是朝野的攻防，那连台北都把台南当成战场。台北甲台南当作战场，是因为这偌千地的那个政治的本命区嘛，所以他们要打台南嘛。对，例如那个什么88枪的案子到现在，唯一确定的嫌疑犯，讲半天就是国民党的地方暗黑势力。国民党的较早朱立伦国民党地方的党部，重要人士嘛。
所以88枪全部都赖在，你就把它当成一种政治事件，讲啊台南外歹，我感觉这是抹黑台南，好，另外就是讲绿能发电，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个发电部分，不能去抹黑绿能。你要说绿能弊案是哪一个弊案？台南市我们要看到讲哪一个绿能有被起诉啊，用司法判决。反而啦哈，太阳光电的弊案唯一确定的是云林那个国民党的馆长议长，国民党议长。那你可以说绿能好或坏，就绿能的本身来谈能源政策，你把它讲成弊案，你就把整个产业都抹黑掉了。我感觉这是不健康的啦。就像较早国民党你拍生技产业，拍一个迄个美国世界级的那种这个研究公司也唔敢来啦整个台湾的那个国家级的研究中研的院士在差不多台湾生技产业那时候也是被污名化很严重。那绿能没啥我别个讲你可以反对绿能本身这个东西，但是你说它弊案是什么弊案？把它解释成政治上的贪污案，那根本胡说八道。所以你就是认为讲这个88枪的啊，还有这个光电案等等的，讲因为今嘛被选举啊，所以国民党后面杀出来炒作的对。应该是去年的县长选举，他就对民进党造成重大伤害。所以酸料的不盖好，但没有关系，这个要讲清楚啦。对。你要大家跟我清楚。那基本上还是在市政的推动上，中央跟地方配合。对。其实有非常多的成绩啦。比如讲。有些地方需要经费，市长也来催我。当然，立委就是中央跟地方的桥梁。对啊。我举个例子，停车场。台南市那边都停车，都痛苦呀。咱那老辖区拢说对。但以前地方是没有能力盖停车场，是因为没有钱。我经费要做大呢。中央没有补助地方。对。停车场是地方的事情，地方自己做。地方哪有钱？尤其寸土寸金的，对，不得嘛贵。一提到民进党那个所谓的前瞻建设里面里面有200亿，专门给补助地方做停车场。那不就很多人要去争取？对，对不？对，像我大概在那时候争取了9个停车场。对啊，咱台南市那9座，对不对？差不多要到20亿，18亿多了。哇！我会使讲全国争取上济。上济，对。但不是我搞。是因为那时阵的行政院长叫做赖清德，赖清德当行政院长，坦白讲，他了解地方的规划，对啊，所以很多是他在当市长的时候一头规划啊。是，起码这意料，所以有给他照顾咱台南伊当然，伊做行政院长爱顾全国，当然站中间嘛，但还是要偏一边的，所以他顾台南嘛。是，所以你比如讲，这边我那地下停车场，今嘛已经当使用了哈。对。那现在上面还有一些工程是工还没做好势，伊即马乌停车场了，顶头工那个绿美化，这边那停车场。好，我再举个例子啦。那个文化中心，你看他去文化中心做痛苦的啦。文化中心每一年有那么多的展览啊、表演，你去压力差嘛，你没得停车。对啊。但现在我们有在盖一个立体停车场，你已经看得到，就快盖好。刚才东区我伫个大东夜市甲监理站的中，要么就是立体停车场。是。神学院青年路神学院的边那一个空地，我嘛做立体停车场。那上面还兼盖地方的2个立的活动中心。像你要去民族路我们做个好食，石金菇也袂食点心嘛。对，做歹停车。你无得停车，无可能啦。要去4点5庙拜拜，大天后宫拜拜，你做艰苦的啦。那我们争取到赤坎楼下面就盖个成功国小地下停车场。它那个停车场稍微有一点麻烦卡到一些古迹的问题。对。另外像体山的中华西路，市政府以为对面有一个国民运动中心，在中华西路上，嘛一个地下停车场。大概这几个停车场一个已经在使用，就西门路跟健康路口一个立体停车场。对，那个已经先。那个是最先盖好的。也就是说，对咱地方来讲，我们大概光停车场就争取到
9座，20几亿哎，所以大家敢会感觉立体停车场重要。我自身本身的经验，我要去看文化中心的一个表演，然后我家己看较低的，因为就是找无停车位，然后到后来迟到太久不能进去，哦，好难过。然后你讲到迄个坚固迄个所在，很多美食都很怀念，想要去吃，结果拢找无停车位，说啊好，集合离开。所以呢，委员帮我们争取到这个停车场，真的很开心。忍耐一下，就快盖好了。好，另外就是打通咱市区的道路了，哦。这嘛是中央地方要很密切配合。哦，那民进党那时候就对咱台南的北外环啦，解除南科亚的交通，对，哦，那些规划以外，市区的道路嘛是啦，比方说市区的生活圈道路，哦，那你像河尾路走到尾啊，要里面安平要把被挡住了，对，挡住，到华平路也全挡住，现在打通了，它可以通到安北路。哇，所以这个也是委员去争取。那时候大概也是赖清德当院长时候就都核定。是。另外有一个比较靠谱菜哈，我争取到了，钱也有了，但一直发包不出去的是安平的跨港大桥，就永华路你走到尾啊，是不是咱到义载金城？啊，咱市民一定会知道，你到义载金城，永华路要盖一个桥到安平去，那以后哦，从北边对四草大桥，你要来的，还是讲对市区哦要北上的。你就不必进去安平旧部落塞车了。对啊。因为有的人讲我要入去安平啊啦，我是经过呢。啊，今嘛太干吼，但是假日时候很痛苦啦。对。那现在如果有那个跨港大桥，以后我们南来北往就不必进去安平旧部落，对吧？对。哦，那这个桥很重要，但听说好像流标了6次，哦。对，就我嘛就港口心的，对啊，希望那个市政府这方面哦赶快解决了，然后如果预算不足，前几档都工啦、人工啦、料拢足贵，公共工程哦就歹用。对。另外我再举个例子啦，对教育的重视啦哈，那民进党那时候特别有专款啊，当然我们知道第一时间哦弄特重的有地方啊，像我个人选区哈，几乎市区的学校以外，像南区，较海线一带，有较侪迄个旧部落的学校，对，迄个古高线哦，我们大概都给它翻新了。我都给它翻新。盐埕的日新国小，哦，那个昆新的省工，迄个龙岗国小，啊，喜树国小，啊，湾里的省工国小，哦，阿甘南林中学，哦，大概就叫说那个做新的。我拢甲做新呢。跑道嘛，拢甲做新的。哇。哦，因为还有厕所。因为囡仔去学校哈，一定会用到的就是教室，还有厕所。厕所很重要哦。所以你教学久啊，歹。第一个，家长嘛袂想要囡仔来。几十年拢4、50年的一种的古教学破烂了，光线也不好，对啊，气味也不好，厕所也是。我记得我冇进入东区，我进去东区一个国小我进去立刻跑出来，我去会勘了。我讲这大人都受不了，囡仔哪里看的？对啊，你小孩子如果厕所脏乱臭，他不爱去，憋住，对身体也不好。没错。所以我们大概有争取很多的专款大概全部都改建完毕。都改建完。差不多教室啊，还有本寿啊。另外小孩子一定会玩嘛。对。所以那个游艺场，游艺场以前没有国家标准。是。所以囡仔生有可能会受伤啊，还是讲迄个有那个。担忧，蛮不离那派起冲啊！其实现在大概游戏场都盖新的了。另外就是学校的操场、跑道，对，等等，这个就是教育方面，更不用说班有冷气了。你看他班有冷气，现在开玩的是对，真的。政府也是很短时间内，大概在两年多就把它盖好。第一个学校的电力系统要全换。对，因为电。你假电气，学校旧的电容一定不足嘛。对啊。所以整个电力系统要重弄我争取到了国中小那个电力系统改善弄几千万的。几乎整个学校要重改。对。有些学校都几10年了。另外就有的学校是就是讲后来我们就上面就盖一些太阳能板。太阳能板对。太阳能板这学校也可以用电。你也可以用在学校新增的冷气，那你也可以。拿到一笔钱，太阳能板会有收入嘛？对，学校就可以再去充值他的学校的款项，对，等等这些，或者一些运动场馆，所以其实我感觉
教育是真重要的投资啦，啊，对你一直都很关注在教育这方面啊，还有交通嘛，对不对？尤其是交通哦。那其实台南市还有几个比较重要的，就是像那个86号，86号咱即马那由西往东，照到关庙，你就那个变平面，是不是很奇怪？对，前面就是国道3号，啊，你哪不爱接开？对，那以前较早唔知安怎设计。但是你动辄人家偏乡，那时候可能也没经费。所以你800让你若中路下下骹，你大概就是一边往关庙一边往新化的平面道路，对，大塞车，那边很可怕。所以咱起码在核定一个计划，就是直接从86号拉到接国道2。你进了国道2以后，它往南可以照例各用哦，旗山那一带，往北就是就是国道2往北了。这个钱很多钱哦。对，那初步的编70几亿要做，70几亿哦，70几亿但现在大概还在设计规划的阶段，所以它大概几个咱较早交通动脉去塌掉的所在这几年我们慢慢都要有去争取，要把它打通掉。哇，很棒哎，我们好期待哦，看可以快一点哦，很好。是啊，对啊。那除了交通跟这个教育方面，我们知道你在老人福利方面是也很注重。老人是安尼啦长照老人长照，政府已经讲很多年。对。那其实今嘛老人比囡仔较济。真的，而且台湾是在联合国里面老化国家早就超过那严重程度了。对啊，所以老人没他叫狗第一个就是长照，那长照较早有你讲无你做啦，一直到民进党执政蔡英文从2016年每一年都拨200亿给长照基金，一年200亿所以如果到今年第7年就1400亿。所以为什么你让看到长照据点一点一点开，就是政府拨钱而已嘛，实质的看得到的，所以长照据点才全国开那么多，甚至于长照的服务，你知道那当申请来厝家你顾老人对啊，陪你去看病帮你煮饭甚至可以帮行动不便的老人洗澡都可以，这些各式各样的长照服务都从长照基金的。这样民进党开始真的把钱拨进去，现在大概已经有1000多亿，那以后每一年如果再拨200亿，到他财务到一定规模为止这是对老人的照顾。对，但长照有2种嘛，一种是健康的老人爱甲顾，对，你若身体无健康的老人免啦。我给大家讲一个故事啦蔡英文在2016年当选，伊还没就职伊1月投票嘛，伊5月就职。这中间蔡英文在卸票，所以他全台湾跑，爱来到台南，爱选的市长是赖清德，因为赖清德就招我，要安排蔡英文去咱台南市一个最出名的医生叫韩良成，民权路讲韩良成医师，这是蔡英文，这是赖清德的老师啊，去引导者，不是去遐食点心去遐泡茶咧，当然我们是有预谋的啦。有预谋，因为韩良成医师是老人医学的专家，所以蔡英文在那边坐1个多小时，我那个蔡英文拜托几个代志，请总统把国家第1个老人医院盖在台南，盖在成大，对，你知道这个大概要40几亿了，成大给你出就大概6成，其他国家补给他，但总统要支持成大嘛是国立的医院嘛。对啊。因为你若去外口看医生有个老人小儿科诊所你有看过老人科诊所？无。可能唔捌看我看迄小儿科医生，敢若唔捌老人科医生你若去病院甲看迄老人要跟一般年轻人一起排队，等医生要等足久的，要挂号因为去成大看，可能就唔甘啦老人嘛现在伫遐等的，等足个人。那其实老人用的药跟检查的仪器等等跟一般人是不一样。也要不一样。其实有无同款，所以咱就应该起一个专门的老人病院。那台湾的老人平均寿命82岁多了，世界标准不输给日本，不输给任何国家。但是根据我们健保的统计，台湾的老人在他生命最后的6年到8年是不健康的。
就很多卧床啊，哈。那都柠檬城啦，还是讲点你看病啊，哈，健保使用量都很大。对。所以不是要等退休，要健康的长寿。对呀。啊，嘛不，来人拢会破病吧？我买破病，但每个人都会生病。我买破病。那老人生病要用特殊的方法，特殊的医疗机构。所以老人病医简单讲比如讲啦，医药就是按一定的会数，比如讲65岁以上开始挂了，这样大家都懂了哈。就是说我这个医院，就是只有老人才可以来，就服务老人。我专门看老人，65岁以上的老人，你才可以来这里挂号。那这样对于老人就有几岁我不也可能60，但不管如何，就是我们只看一定老人，对年纪的老人。那因为你设这个特色这个老人医院，他医学院的教育他也要设一个老人科啦。对。医药你怎样看到老人科的专科医生？现在他们已经有这个老人科了，对，已经有，但是可能那个医生的培训还在进行。就是为了，因为以后老人会是一个专门的医学。对。那卖讲老人科拍听，长青科、长春科，长青科啦。对啊。银发科、长青科。银发科，律师安内哈。所以这个老人医院的争取不容易。对，真的呢。对。成大嘛投入他所有的心力，尤其对于前任的苏慧珍校长前任的医学院的院长，一直到今嘛大概成大会投注很大的心力在这里。对，这个跟赖副总统也有关系，他自己的医院跟那个母校以选设计总统来，就是把总统拜托这个特别拜托这一件，是这样促成的。对。哇，咱给他听到。另外赖清德还有特别设计一点，以选完了之后行政院长好像刚下来。但是他院长任内他有规划，可是他怕跳掉，所以特别交代我那去注意，就是在高铁那里，成大要帮成大争取一个儿童的，所谓的类似所谓的研究医学小儿科的医学研究中心，医学研究，但实际上它是附有病床，简单讲，它其实也是一个儿童的医院，类似儿童专科医院。咱都两个啊嘞，一个专门顾老人。对，一个专门顾囡仔，所以让台湾的宝贝，囡仔今嘛虽然少，但拢做宝贝。对啊。那各有专门的专责的医疗机构在照顾他。对。问题现在无迄个呢，因为中央政府在高雄盖一个。然后那天有跟我讲，我还跑去找卫生部长，我说高雄不可以代表云嘉南。高雄爱高屏高屏，对，我们是云嘉南。云林跑到高雄伤远啊。对啊。所以你要设在台南，直辖市嘛。你不能讲伫隔壁还一个这一个，但照顾的区域不一样。对啊。后来当然就也完成了大概好像礼拜四赖清德来会顺便去那边主持。哇。那边的一个典礼所以就是讲其实。执政是全方位的啦，中央跟地方要配合，那就这样的一棒接一棒，对。你像黄伟哲在对台南市的农产品的推销，那个数量我们看得到，就是直线上，疫情期间以外大概赖清德开始，如果大概开始，那个数量，甚至我们销到很多其他的国家去，因为中国抵制台湾的农产品，对，咱有机会卖日本、卖新加坡。卖澳洲，对啊，侯市长很认真在推销，还常常上电视去卖，都卖得很好。对啊，所以我感觉讲，就民进党执政我们可以说了是全方位的，都可以值得大家检验。所以我给他水冷炸，我虽然没有打开，对，但是也可以打开看一下。但是我每一期这几块选举，但是我每一期我都做一本现在立法院，每一个会期，立法院的啥呢？立法院就是1年2个会期，上下会期。所以我们每半年结束，我认为这几本我在立法院在这个会期，我推动或者是我做了哪些事情，都说把它有哪些相关，我们稍微打开看一下。这个行，对，这是一个简单的介绍了。对，简单的介绍，哇。然后反面还有反面也有来，反面大概就是很直接的一些政见的，就列出来，我还分区啦。对，我的写安平区、中西区、南区，这个就是把
我在有争取到的一些建设啊，到底立法院在冲什么？可能做这乡亲，你知道讲，委员啊，他刚招去搞立法院。然后他在台南当议员的时候，我们还看得到他做什么。到立法院就可能不太了解，所以我们就是透过这个文宣，公好了。其实现在我们其实很多上网就可以查得到，查得到说委员到底在做什么。我这在网络也有了啊。我最近因为选举，所以我特地在脸书又一个单元一个单元把它弄出来。把它弄。其实南部的立委都蛮辛苦的，因为现在立法院是透明的，这是台湾民主的进步。对。立委刚在那边讲话，你其实他是实况转播，对，所以我马上底下公说马上有人来鼓励嘛，人来骂，赞成反对都有，这是民主社会，那立法院就是我们上班的地方嘛，所以我每天要上班我在台南，我大概都是要5点起床，我6点要出门，对，我要搭6点38的高铁，我到台北车站8点04分。好，然后走到立法院，他们我弄起来了我分东者，大概走12分钟，结果大概8点15分以前，我就要签到，就在那边签到。如果有重大的议题或者说朝野有一些衝突，可是我们前一晚就要住在立法院那边，所以我通常我是早上去，下午回来。如果隔天一大早有事要提早去住，我得个报名个坐去，有时候一天会坐3班。哇，那真的很辛苦这样来回，每天那呆南呆。你坐久嘛关系啦，坐久所以疫情的时候我很痛苦啦，因为我经常在上面吃饭啦，那时候你疫情都没当讲物件啦。弄摇摆都去咨询，好辛苦，所以这是做一个立委该尽的本分。对，所以立法院它大概对立委它有一定的监督机构会评鉴。没错啊，来，我们跟大家报告一下，这个不简单哦。公都盟口袋国会评鉴结果呢，我们的委员真的都是一级棒其他委员有的没有得到，然后有的可能只有1个，你这两个单位都肯定你尤其另外一个单位是背景是非常国民党的背景的。对啊，连国民党背景都肯定。但国民党基本上的立委，坦白讲，我认为他们开会都有问题啦。第一个，你要得到第一名立委、绩优立委的评鉴最基本条件，就是你要全勤。要全勤。因为立委也竞争，对，全勤的很多，所以你哪不全勤，你你让会期大概就没有了。第二个，要全勤不是去那边签个到而已，你要全部都有开会，你要有发言。你要有恭维，你要有提案，对，然后你要有写法案，他现在对这个提案跟法案，他有2个，一个是数量，规格，另外他有没有看你的值，那个品质也要顾啦你说你有通过不？你这个法案它大概影响多少？因为这个有些东西是不能量化，有些是可以量化嘛，所以在这样的评鉴上，基本上它还是有一定的客观性。那国民党现在是全党抵制了，国民党全党都拒绝参加评鉴，为什么呢？因为我发现他们连最基本的报道率都很低了。我今天不是做批评的但是实际发生的事情。你讲国民党提名那个韩国瑜，对韩国瑜为什么？民众就给韩国瑜机会了。现在国民党提名他当第一名的不分区立委，对，第一位排第一顺位。那韩国瑜以前当人民给他机会，他当了10年立委，他有4个会期，我都要讲过，1年2个会期，他有连续2年出席率0。这么离谱，出席率零哦！出席率你发言就一定0嘛？提案一定就提案一定没有。立法院出席最基本的因为你10当的立委有2当没上班。哇！你10年，有哪一个公司的老板受得了？对啊，对吧？人民是头家嘛。对啊，你想过你2当在冲啊咪？哎呀，你像一个员工，你伫你公司上班10年有2当没来，这根本就不理解嘛。我们不知道什么原因啦是讲伊起床的时候，立法院已经上会了，这个我们是不知道啦。但我是觉得立委基本上你要做的对得起自己，对得起人民基本上这个勤这是必要的。国民党也有很勤快的委员
马威的我也觉得他不错，我也会肯定他了，对，至少都会全情报道，也有啊，但是如果你若讲你连最基本的报道率，连开会你都不来，这实在是我感觉这没资格做国会议员，当议员也是，对，他在哦，我以前也当过市议员，对啊，都那个秘书盖小过，对，以前我们如果要开大会要过半，对，我拢透早来签到，我差不多9点，大会开始前8点都要签到，我得当去吃早顿，还是去做我的代志，因为我知道要签过半要10点多，对，要等很久，我们去采访都等好久，因为议员你这么议事组在打电话啊，你紧来签到啦，拜托议员去帮他签到，签过半。对啊，我们还听到有人，我们每次记者去采访都说啊，现在我们还紧呢，你就9点半要开始开会，你就9点半以前签到嘛，那我们赶快采访啊。结果不是哦，我们有听到讲啊，有的议员讲啊，先签那个上过早签哦，无场面呐，所以拢底下拖个做后标哦，那个我们也是觉得是万谈的，但现在听说很快就签过半了，对，因为第一个。现在也是议会也开会也公开透明，对，都是直播啦。直播，然后议会现在也出现所谓民间的监督联盟，对，所以有民代就不敢偷懒了，你较早无人知嘛，你们的4年任期啊，我算对，我都4当了，你我再怎么烂也是4年啊，现在所以这种民主时代也有它的好处，还有科技的进步了。对，你看他做记者可能没了实况转播很困难，网络实况很困难，对，所以我觉得现在的人民真的是你有很多的机会和管道方法，也可以来监督你的民意代表，不管他是议员还是立委，他做了哪些事情。对，没错。但是我们林委员即将被这2个很不容易的单位来肯定很少，几乎没有议员是那个委员是这样子的所以标很要加贺。谢谢。那我们反过来讲，刚才我们有讲到说，那个88枪啦，还有光电案等等，那基本上就是你的对手啊今天你是国民党，就是也有联合去登记，那你本身也去登记了嘛？那他们在登记的时候，他们有喊出说，下架贪腐啦。跟我讲远离战争呐，所以把金冷用当做他的主轴。他认为说，民进党可能就是他们也是一直在主打说88枪跟那个光电啊，还有登革热。因公进前可能就是赖市长的时候登革热很严重今年咱台南市一个变色有超过2万例，所以他们就一直主打这个部分。那就你来看，这会不会对选情造成影响？第一个国民党就因为贪腐，所以他才造成国民党失去政权那民进党里面有没有不好的人？我认为也会有，但民进党会有很严格的自我要求自律是，所以民进党内部的提名条例比法律规定还要严，都要严格你只要放过民进党内部规定的那些相关法案，对，没当个算啦，卖公你是什么几十年前的前科，只要你曾经犯过，民进党就拍谁？政治还是有它一定的高标准，法律没有要求，但我民进党要求到这么高，我就不让你选，我党不提名你可以选的，但我党就不会提名你。对，咱台南市议员这改的对，就有现任的民进党的议员就不能，就因为这样他不能参选。对，那你贪腐的事情，那你讲个案子你看最近光这几年来，那个因为贿选买票啦最后起诉判刑确定了，这每个月都会有国民党的新闻的，国民党的议员国民党乡镇长对不对？我现在被起诉了县市长陈吉，就宜兰，国民党的馆长林之妙，这个是已经欢迎审判了，高虹安，这些都是已经被司法起诉的，国民党喊什么贪腐？他们也有讲到说，像民进党这次台南市议会议长的选举也是好，对这个部分。好，议长选举现在进入司法，再进入司法审判嘛。是，我们来看司法怎么做一个判决嘛。但民进党立刻做出一定的处理嘛。正副议长2个人，他们最后可能判无罪我不知道。对。但我党就先给你停权掉。我党立刻就先惩罚你了。对不对？对。国民党李全教议长，法院派遣关了出来呢，对不对？国民党现在立委大家规工甲伊徛做伙，
国民党这些想要选立委的，整天跟李全教抱在一起。李全教黑金不是我讲的呢，侯友宜讲的呢。侯友宜讲，以前朱立伦提名李全教做什么党的什么决策委员，是黑金复辟的。国民党很多党的干部辞职呢，因为朱立伦提名李全教，这党的什么决策委员。对啊。那李全教的黑金是连国民党都看不起呢，你还是公民这种敢没？你有没侯友宜没第一个啦？侯友宜讲李全教就是黑金复辟啊。好，那我你国民党这当然要选立委，不是大家拢跟李全教合作会。所以我就说政党都可能会出现一些不好的人，对啊，都会有。但你党要自清自律啦。民进党卖公卡了啥啦？你言行举止不好，你出入不正当场所，党就立刻把你 fire 掉，对，立刻就除籍除名掉。是。卡到什么性骚扰？民进党绝对不该提名，国民党傅昆萁跟你算了，新竹的郑钱，对不对？陈雪生，这种被害人呢，那被害人居民出来指控呢，因讲做迄个性骚扰的代志，国民党没继续提名，继续算了。所以哪一党的道德标准高，这个让民众去评断啊。对。至于登革热我跟大家报告登革热确实会造成民怨，但登革热基本上它是一种环境病。你只能对抗它，减少它的伤害。你说让登革热永远不再发生，这不可能的，这胡说八道。咱台湾这个天气热不，登革热在存在人类历史上这有记载已经好几千年了。对，它有人类历史的有这个天高类的病啊，它大概都每年的每8到10年会大流行一次，也就奇怪3到4年会小流行一次。这次我觉得算是大流行。好，那市政府在相关方面的控制有可以检讨的必要，因为它还会再来。对，所以你另外讲这个 SOP 用我好势，你敢是一开始低估它的影响力或者扩散性？对，所以你做了不够，这其中爱检讨。这你讲合理的批评我们也接受。但是后来的那个压制性、控制性我认为就大概慢慢达到这个目标了。对。尤其那个所谓的到家里面去喷药，黄伟哲市长也很快做调整了。就是说你若发生过第一次喷药，第二次他一定给你提药等于给你喷啊，给你处理啊。这个也是顺应民意。不然很多民众会抱怨喷药这一点。对。好，那再来的是说，像登革热这种病除了政府以外这个还要大家一起来配合。对啊，民众真的也要注意。拜托咱大家处警处爱倒水，有了积水的物件，花盆有诶无诶，你真正爱甲倒掉。对。否则怎么用都没有，你就无落来消毒，伊的发生就发生。对，这种决绝，然后它就变蚊子啊。但是我曾经处理过一个台南市最大的登革热的那个滋生地每次伊拢会插红旗啊。就是竹溪啊，那个地方，竹溪现在很漂亮，你可以对，那个整治完，就是在体育公园那里。以前这是安尼，就讲我咧做王信良委员我的前辈，伊是网球主委，一摆就叫我去接主委，伊讲我做刘洋俊啊，你来接替推动网球，然后最好的网球场就是体育公园呀。左营国家中心以外，可能就台南市一个，但是伊甲我讲暗时也无落拍球，一个暗时叫我去，蚊咬到大概无落拍球。伊讲就去困啦，为什么蚊子那么多？因为那个头前那臭水沟就竹溪，很可怕。所以附近只要稍微风吹草动，一定是插红旗，那蚊子很多。后来赖清德当市长就开始整治竹溪，是，然后我一共跟竹溪要了超过10亿但很多是地方配合款黄伟哲市长嘛，第一时间就，你知道那黄伟哲钱做欠的，这大家知那竹溪伊就开多少钱伊干嘛？这要开，伊也开来你看竹溪现在是不是变很漂亮？对，平常时候黄昏时候，就给人底下省，对，旁边又多盖一个儿童公园，你让把人抓给他切头。但竹溪的终极目标是要让你可以下去玩水现在还不行，
因为像现在一东区的迄款的都市废水，还佫扣了，佫一部分扣到遐。以后要把它全部排除掉，哦，让不再有都市废水进入竹溪，你就可以做。好，那竹溪可以，竹溪你做到你看得到家就算了。它接下来会再往下整治，也得经过南山公墓，经过到南区盐城的日新溪，最后伫盐埕，伫迄个中华南路、西路交叉口那附近入海，所以它是整条溪都要整治的。是，就是说环境把它弄干净，对抗这种环境病也比较重要。对啊。那现在这几年因为都避情况啊，就是说第一个热雨嘛，热嘛。对啊。它基本上它只要它一切蚊子就奇怪，它很怕冷。所以你有一刚哦，台南出现那个什么16度哦，那它一天就结束。对，它很奇怪哦，因为节律有盖手。对，那台南现在其实已经进入保全期，已经对 OK 了。它大概已经高峰期过了。对。赖清德那个时候，有了国民党人美，讲老清德选那就蛮贵的啊，然后有一年不是1万多个嘛，2万多了。好1-2万，然后尤其那个老人有慢性病的人，第二也较危险嘛。对。那第二年就没有了。那国民党没有讲的就是说，我们那一年对抗完以后，第二年几乎登革热就没有发生了。好，然后就是有一个经验。对，有一个经验了。然后大概几十年到黄伟哲最近这个发现，在一个大流行。我认为也是一个环境的周期影响，也有关系。还有大概暴雨、豪雨，然后突然间高温，对，这个也会有。还有东南亚移工，因为今年东南亚最严重。对。那我们去检测这些东西外来移入型的，也检不出来嘛。就讲伊就是拢对东南亚来。你看台湾有几十万，来去有100-200万、几百万，每年有几百万的移工进出呢。像越南每年确诊病例都100万以上。对。所以他们很多人在东南亚真的很多登革热就是讲，你只能跟它共存，对抗它了，压制它，把它伤害降到最小。这是未来我们要再努力。对，然后他们另外喊出了一个口号，就是远离战争。因为艺术的讲，哇，你们好像都会一直在那边讲台独啊。然后我们这次从几年前那个俄乌战争开始吼，然后陆续就世界各国很多地方都发生战争，大家都要开始惊讲，进前想讲阿伯无可能爬起来，今麦个欢乐会爬起来，所以他们现在要主打这一点。你觉得这样会不会对你们有影响？第一个它叫制造恐惧嘛，大家惊嘛。第一个，没有人喜欢战争的，对啊，没有人愿意战争的，但选国民党就不会战争嘛，是你决定的嘛？你可以决定和平吗？只有实力才有和平，这是一种选择啦，亲共跟亲美的选择，亲共就比较安全嘛，马英九最亲共，马英九连3军的那个什么演习，汉光演习，他都不理去的，放音响不准。实弹射击像你 M4 等于讲放音用的，结果马英九时代，中共在热河做一个1:1比例的博爱特区的中东卫啊，进行所谓斩首演习，要砍马英九的码头，哇，就是说你所谓的善意你有换来和平吗？在马英九时代中共每一年的飞弹倍数增加，没停过啊，在马英九时代，中共每一年夺岛演习，第一时阵那时候他喊了留岛不留人，弄第一宣话呀。所以两个选择，让你的敌人爱你，还是让你的敌人怕你，你会比较安全。基本上他有问题，民进党执政把它弄成就是说它是国际问题。你看我们那么多国际朋友，不是民进党弄坏两岸关系你看中共跟日本、韩国、跟菲律宾、印尼越南。跟印度、马来西亚关系都很不好，所以是习近平搞坏了中国跟周边所有国家的关系，不是民进党弄坏两岸关系。如果是民进党破坏两岸关系的话，那这个压力，国际压力会给民进党，功利制造麻烦。现在不是全世界都支持民进党，美国也支持民进党，德国、法国那么远的地方，他们都派军舰通过台湾海峡。澳洲、纽西兰、日本、韩国，他在关修人日本、韩国，军事上紧密合作那日本多次强调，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为什么？因为中国要做霸权，他破坏了周边的一些安全稳定，那他
军事实力又不够，他没有办法跟美国对抗，他就怕台湾牌，他就欺负台湾，怕台湾。如果用俄乌战争啦，最好，乌克兰有个前总统，他战争一发生，那前总统遭遇俄罗斯，然后每天过来骂自己的祖国，骂乌克兰，那普丁现在打得很辛苦嘛，普丁现在非常后悔，他应该在前总统在任的时候就打你乌克兰，他一定投降，因为总统是亲俄罗斯的嘛，我哪个怕一屌就跪了呀，他不会抵抗，就现在不对啊，他现在这个总统啊，他打进来。他跟你拼命啊！对啊，泽伦斯基嘛。泽伦斯基那时候俄罗斯是认为他一定会逃跑。美国跟他准备一个撤退的走廊，安全走廊。泽伦斯基说：“我不需要这个，我需要枪炮。你给我武器，你给我坦克车。”所以如果台湾出现亲共的政党和亲共的总统，就更危险。如果俄乌战争是一个教训，俄罗斯最大的教训就是被再卡早跑。在亲俄罗斯的总统任内就打他，他会投降。所以如果台湾出现一个亲共的政党，反而让中共有那个冒险的心了，因为我该怕伊导航啊，我该怕伊列归了啊，对不对？那如果台湾出现一个跟自由民主阵营站在一起，毛人问那就有这问题啊，台湾会不会战争？你凭什么保障台湾的战争？那就讲三点，第一个，跟民主自由的阵营站在一起。台海问题是国际问题，不是台湾跟中国问题。现在做到了，全世界的啥台湾是其中一个非常重要。麦克公咱有护国神山呐，现在半导体产业。所以第一个跟自由民主阵营站在一起，第二个增强咱的防卫力能力嘛。马英九时代停止所有的国防武器的研发，嘛停止给美国买。马英九那时候跟美国买的武器东西，阿扁时代签约。分年完成，到曼克时代啊，台湾大概400公里以上的飞弹研发全部停止。有善意有换来对等吗？中国飞弹越来越多，军舰越做越多，夺岛演习越来越凶狠。因为要该炮死啊，所以对咱来讲，你讲恁兜的对面一个老麻哦，逐工夜倒夜前讲要甲你抬好死哦，无咱嘛加买寡锁。装多几个门锁嘛，对，不然围墙也盖高一点吧。所以我们现在要买一些防御性的武器，那全世界现在也在来帮忙台湾所以这是第二个我们要做的嘛。第三个就持续繁荣发展我们的经济。你有国力，像台湾的那些半导体产业、精密机械产业、工业电脑产业，其实台湾富国神山好几座。对，不是只有半导体是。那为什么全世界抵制中国？如果台湾破坏，为什么不骂台湾？为什么全世界被包围中国？因为中国很危险嘛。那实际上由这次的拜习会也看出来了，习近平跟拜登讲，我不要炮台湾。不是说他讲我们就相信。而中共的实力，因为中国内部有很严重的问题嘛，也经济问题啊。你看他现在全世界的供应链移转，一直撤离嘛。中国从来没有像目前现在他想象说一夜之间那么可怕的失业问题，打拢找不看不。对啊，就以美国为例好了哈，美国进口最多的10几年来都是从中国嘛，因为中国做一大堆物件，全部都卖美国，美国嘛需要，说美国最大的进口来源就是中国，这20年来拢安尼啊，但去年中国已经不是第一了。不是第一，某立马第二，第一掉下来应该第二嘛。中国1年就掉到第4，掉这么多。他2021年还是第一哦，是去年2022年他掉到第4，第1名变墨西哥，第2名就是欧盟，第3名是加拿大，第4名就是中国。也就是说供应链的移转不是正在发生而已，已经发生得很严重。等你这外商大商拢走，你边一定有在中国吃头路还是做生意的朋友啦，你问问看，现在东莞啦、昆山啦、深圳啦，就以前台商的最多的聚集地，几乎跑光了。拢是越南啊、墨西哥啊，对，在其他的地方嘛。更何况中国呢，那些房地产，随便都好几兆人民币的坏账。那中国也内部也有很大的问题。对，所以中国应该是
确保区域的和平稳定，因为你是家上大的国家嘛，和平稳定，你才有机会继续发展你繁荣你的经济。你制造动乱，结果大家给你抵制，最后受伤了还是中国你自己，还是中国的经济，还是中国的人民。对。所以台湾但中国我认为他不会打台湾了，短期内不会打台湾了，但是他会买台湾。中国没怕台湾，也被台湾，他会买台湾的政客，买台湾的媒体，而且他已经做很久了。对，所以我觉得我们最大的敌人是我们自己。好，感谢委员的说明啦哈。好，那委员这次其实有人讲咱台南市进前立委啊，那是拢专调拢绿色的，是改人点名说那个赖慧媛、林义景比较危险，按你的看法嘞？赖慧媛有对手吗？我不知道是谁。国民党有个候选人。赖慧媛对，林义景的对手，我是觉得林义景是一个标准、非常典型的一个选区。林义景站在对抗黑金的第一线，所以他一定会当选。一定会当选，所以对两个都很有信心。我拢有信心，因为第一个现在的政治跟以前的政治有很大不同，现在年轻人的参与度非常高。我给你咱看到打小在我们那个年代的政治，年轻人不投票。对啊，年轻人投票。你为什么投票？我们爸给我来投上。真的，是父母叫你去投票，真的是这样，而且顺便交代你投谁。那现在年轻人有高度的自己的认同。对。所以我觉得，以这么多年来了，那么多的新的选民、新的世代，尤其永康那种选区永康为什么是台南市人口第一？因为它有最多的外来人口。永康盖那么多房子，用少年人去多。这些人绝对不接受黑金的。我认为林义景会当选，一定会当选。对，所以就是看好。我有信心啊！林义景来当选我相信民进党6席就会全力打。就会全部都当选就对了。好，那我们节目最后委员还有什么话跟咱乡亲讲者？没有，我讲完了今天来家，还有见到很多老朋友对见到碧纯主持人我也跟各位乡亲报告大概对我有什么款的批评指教，我都非常欢迎。我本人有一个服务时间，我会亲自在现场。拢亲自伫现场因为我平常会跑台北嘛。我惊讲大家有什么需要当面跟我讲的，当面跟我指教，还是需要我服务的所在，或者是需要建议。我大概每个礼拜六下午，从3点到傍晚。甚至到晚上，我都会在我的服务处，在永华路1段305号，在议会的斜对面，家乐福那个商场，我本人都会几乎每个礼拜六，除非连续假期啦，因为我的同仁助理休息，不我本人拢会伫麻烦您大家各位乡亲有代志咱找我，以外无代志嘛来小找者来红茶。好，那我们给那个委员加油啦好 ，OK 好，那非常感谢观众朋友收看咱今天的节目，然后真的很荣幸请到委员到我们节目当中来跟我们谈了一些有关于他这次的参选呐，还有一些政治啊、市政，还有他从政的心路历程等等我想大家对咱的委员更加的了解，委员很诚心就是说你若真正有什么问题，不管好的歹的，要找你要建议。拢会使去催你倾心给你接见每个礼拜六的下午。对，这非常的棒大家如果真的有什么问题或者什么建议，真的可以去找委员。好，咱再次感谢委员到节目当中，谢谢。谢谢。那么感谢观众朋友的收看，市民时下直播，伫遮搁一段了，咱再会。